男人明明吃外卖时被噎死，可下体竟一直有体液流出。我们在他们的裤子内侧都提取到了体液，只有在男子较为兴奋的状态下，前列腺液才会排出。是那个什么，就没那什么，吊死的时候还都穿着衣服。更奇怪的是，死者明明在酒店住了一夜，可房间内却没有任何男人的生活痕迹。正当案件一筹莫展时，刑警只是看了一眼死者的社交账号，瞬间发现了破案关键。而事情还要从不久前说起，本是多名男性相同时间上吊自杀。起初警方并没在意，直到第4起，警方这才发现有些不对劲，因为这些男性都是单身，而且间隔没多久就相继自杀，所在的房间没有打斗痕迹，就连一些洗漱用品都没使用过。表面上的确很像自杀，可问题就出现在这里。死者在民宿住了一晚，按照常理不可能一点使用痕迹没有，很显然房间被刻意清理过。古法医坚信这不是一起简单的自杀案件。就在这时，白队看着床边，似乎发现了什么。紧接着他们又来到楼下的房间，这时他发现只有刚才楼上的房间，床单铺法和其他房间都不一样，这也验证了刚才法医的推断，案发的房间被人刻意清理过了。于是他们向民宿老板求证：您平时打扫房间的时候，就是那个床单是放在外头的，还是塞在床帘里？床单不都是放下来的吗？很快法医对尸体进行了解剖，死者皮肤没有明显外伤，从尸僵状态看，死亡时间超过12个小时。这时法医在死者裤子内侧有发现，他们提取到了男性前列腺液，通常只有在男性兴奋状态下才会产生。不光如此，白队他们也调查到几名死者有很多共同点，首先都是离异单身，并且都死在了民宿里。另外根据民宿监控显示，有2名死者是跟一个女人入住的这家民宿。一旁的警员推断，如果2个女人是同一个人的话，很可能就是凶手，并且事后还打扫了房间。如果文文说的这个女人就是凶手的话，很有可能她是在找同一类型的人。可古法医却不这么认为，虽然他也认同有人进出过房间，但也不能证明人是被谋杀的，因为上吊的绳子只有死者的指纹，并且死亡特征也符合上吊自杀。但可惜的是，前2名死者尸体已经被家属火化了，验尸报告也写的自杀。可古法医还是相信任何犯罪都会留下痕迹。就在这时，警员想起网上有个博主用巫术的角度分析过这个案件，很显然博主这是在博取流量。另外男警员也提出，如果女人是凶手，那她的杀人动机是什么？4名受害者都是普通打工族，从目前的证据来看，白队觉得只能先调查4人的社会关系。他笃定4人还有共同点没找到。警方调取了2家民宿的监控，但可惜都没有拍到脸。女人有很强的反侦查能力。另一边，网络博主持续对案件的分析，引起了吃瓜群众的强烈讨论。为了消除影响，局长让白队他们限期破案。根据警方掌握的情况，4名死者生活很单一，每天上班家里2点一线，偶尔会去酒吧应酬放松，并且都没有固定的女朋友。看到这里，白队突然想到，40多岁的男人没有固定女朋友，你说他们会不会经常你的意思是，他们可能时不时去个酒吧，又或者是小卡片？白队为了找出几名死者和那个女人之间的联系，先是去到酒吧，从服务员那打听到第4名死者钟安全之前曾来过2次，但每次过来都是和男人一起。服务员都能看出，这人绝对不是一个玩咖，就是一个闷骚蛋子。另一边，其他警员根据街上的一些小卡片，来到了一家特殊服务场所，结果线索没打听到，反倒端了一窝卖淫团伙。这下让白队更摸不着头脑。既然这几名死者都不怎么玩刺激的，手机上也没有任何约炮对象，那他们是怎么和那个神秘女人联系上的？4名死者之间更没有任何交集，他们也不是很有钱，凶手的作案动机又会是什么？就在这时，白队想到一个人，他可是借着这个案子赚到不少流量，这人就是当初热搜第1的营销号实锤哥。随后白队让网警调出此人的真实身份，发现实锤哥居然是一名在读大学生。他面对白队的质问表现得十分从容，并且警方还真的从他这里得知了一条十分关键的线索：4名死者上吊窒息而亡。在实锤哥看来，可像是一种性窒息的表现，他也曾把这段内容编写到发布的小说文章里面。而一般有这种癖好的人，通常会主动勒住自己的脖子，从窒息中达到前所未有的性快感，而且这类人都比较喜欢玩 SM。白队在听了实锤哥的话后，终于明白死者裤子上残留的前列腺液是怎么回事。如果真的和他猜想的一样，那么4名死者之间应该是有共同的性癖好。实锤哥也万万没想到，他之前只是根据案件随意编写的小说，现在竟然真的与案件细节符合上了。听到白队提到 SM， 实锤哥赶忙打开一款软件，这里面都是一些有 SM 癖好的人，他们一般会筛选出合适的人约线下见面，说不定4名死者就是从这里面约出来的那个神秘女人。白队回到警局，立刻让人去检测了这个 APP。根据调查到的这一点，白队怀疑可能是这个女人利用死者的性癖好，最终引诱他们进行自杀。如果真的是这样，即使他们抓到了这个女人，估计也很难给她定罪。可法医古宇却认为，这4起案件中有一点十分矛盾，凶手明明可以慢下来杀害这几名死者，这么做也没人会怀疑什么。
可现在他选择在短时间内接连杀害4个人，这就显得他十分着急。可不管凶手是出于什么原因行凶，总之他继续犯案的可能性还很大。警方还是要尽快找到嫌疑人是谁。通过对那个 APP 调查，果然发现4名死者都在1年前注册过这个账户，而且他们这个月都与一个叫做黑天鹅的女网友聊过天。这个账号最后一次登录是在3天前，但可惜他与死者们的聊天记录都被删除，目前恢复还得需要很长时间。唯一留下的一条聊天记录只剩下黑天鹅与一个叫做白夜的网友相约见面，而时间就在今晚8点。至于在哪碰面倒是没有显示。白队认为这个白夜友可能就是第5名受害者。根据那黑天鹅最后一次登录的 IP 地址，白队立刻找上一家网吧，但想要调查此人的身份还是比较困难，时间上有些来不及。白队赶忙调查地图查看，注意到这家网吧的位置刚好是在前几起自杀现场的正中间，这说明黑天鹅可能就在那网吧附近居住。只要在周围扩大范围，搜寻没有监控的民宿，抓到他的几率应该是挺大的。按照这个思路，警方开始逐个去到符合条件的民宿，排查今晚开过房的人。另一边，为了取悦眼前的女人，男人主动将脖子伸进绳圈中，随后女人开始录像，让男人对着镜头说对不起。对不起，大点声，玩点新花样。这两满足发都可以。男人不但没有生气，还一脸兴奋。可女人为什么要这么做？事情还要从1年前说起。女人原本是一名舞蹈尖子手，一天来到老师家里，请老师指导一下。看着面前文质彬彬的老师，女孩一脸崇拜，喝下老师递来的水。没一会，女孩头晕目眩，晕了过去。随后，女孩就被老师带进了地下室，里面摆满了各种工具。看样子，老师做这种事情已经不是第一次。他把女孩用铁链绑上之后，用戏谑的表情打量着女孩，随后开启直播录像，拿上工具准备对女孩动手。他用皮鞭在女孩身上比划一番后，用力的挥向了女孩。随着一声声惨叫，女孩也被折磨得只剩半条命。但这名禽兽老师却没有杀掉女孩，而是拍下侵犯女孩的过程后，放了女孩，并且威胁她不要说出去。女孩当初准备闹到舞蹈社团，甚至还想过通过网络曝光，让人渣老师身败名裂。可是转头又害怕这个污点跟随自己一生，就这样默默忍了下去，没有报警。然而麻绳专挑细处断，不久后他被查出染上了艾滋病，而此时人渣却凭借《黑天鹅》这部舞台剧名声大噪，赚得盆满钵满。女孩很不甘心，于是复仇的种子萌生了。她先是找到侵犯她的人渣，希望他能掏钱帮助自己治病。我也没有钱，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您不能丢下我不管。可老师不断没有答应，反而从一堆受害者的录像中找到女人受到侵害的录像，当着女孩的面放给她看，并用一种享受艺术的口吻问。女孩说这是一种残缺的美感。也正是这一举动，让女人偷偷录下了视频内容，并且威胁地对男人说：“你这个贱人！哎，你可以不听我的，这个视频呢也会定时发送出去的。程雅，咱别闹了。如果你不听我的，那么各大媒体都会看到你的真面目。”原来她根本没有打算要钱，目的就是为了报复男人，随后用视频胁迫男人自己上吊自杀了。可这并没有让女人彻底放下仇恨，她发誓也要让其他看过视频的男人受到应有的惩罚。于是就发生了多名男性连续上吊自杀的新闻。此时警方也锁定了他所在的酒店。可笑的是，男人还不知道他即将面临死亡，心里还想着和女人发生点什么。随着最后一声对不起发出，女人一脚踢翻了男人脚下的椅子。此时男人已经快要窒息，就在女人眼看男人快要断气的时候，白队他们赶到，破门而入，制服了女人。他刚有东西，快使乱！可面对警方的审讯，他丝毫不慌，因为所有的受害者都是自愿上吊的，他并没有强迫他们。这时古法医走了进来，他也发现了女人患有艾滋病，并且受害者并不止这几名。女人原本可以做得到神不知鬼不觉复仇，只因自己病情加重，这才加快了她复仇的速度。本身她也是一名可怜人，原本大好的前程就因为被禽兽盯上，硬生生给毁掉了。随后白队的一句话彻底让女人释怀了，说出了案件的经过。刚才我们审讯的是犯罪嫌疑人黑天鹅，但现在我们想为受害人程阳做一份服务。